哎呦，这是没有用嘛，这个运动坏。咦，你个土包子，我们一直不晓得，人家臭辣的大好吃得很。我要吃一口不？咦，这味道太臭了，我下不来口，你吃嘛。真香！我吃的啷个香？我也来一口。哦，这是好人哦。老板上新货了，去看看。老板，这鱼这么小，送你了。ปูนีบอีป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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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เจ็บหลายปูนีบอีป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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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เกือบตายมาเอาอีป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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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แน่อายสิขาดใจตายย้อนว่าปูนีบ不错，就是鱼太小了。牛奶化吗？真果粒，牛奶，雪碧，真牛逼啊！真牛逼！不好喝，退货吗？哎呦我的妈！我敢买臭东西嘞！哎呦，恶心慌了！耶，这个啥东西还有点好看的。这个王宝宝噻，好吃又好看，还烤鹅，像陈年都要把它当饭吃。是不是哦？你不许算了，我自家吃。真香！哎呀，我告诉你，加酸的更好吃。这香烟真好吃哦！哇，好饱啊，感觉就地。当然，保大约在卖瓶子微波化的猪肝，你吃小碗就饱了噻。我比你还要吃。咋啷个都好吃的？微信还是支付宝？哼，我自己去买。这边有个水果店，走去看看。我想偷偷望呀望一望的，假装心哎妹，你这皮不要了吗？快扔回肉扔了可惜了。这是好东西。这个是王宝宝咖啡坚果麦片，麦片的咖啡味很足，鲜味也多，好吃还扛饿。我们再加入酸奶，今天做一碗酸奶咖啡水果杯。这回饱了。把猪大肠给我。再来一。没钱了还再来？那还不简单，上周就能高价卖手机 ，iPhone 7还能卖近2000。戳评论区烤个全猪，不香吗？完了。呀，今吃啷个？你怕改个叫嫂子哟？哎呀，吃饭你堵不住你的嘴。我特意为你做的，尝好嘛。那家伙肥肠，你喊我啷个吃嘛？肥肠是家乡才要吃了嘛。那你自己吃吧，我有点收起回去了。哎，不要急嘛，我管你准备惊喜。这是我哥前几天专门去给你买的第二钻戒。你看我哥多对你上心嘛。第一次来你家就给我吃辣椒肥肠，我看你哥些你根本就没得我。哪个说了我心头只有你？每次好吃结果想都是你。这第二钻戒是跑了好远地方才买到的，美国男人一辈子只能买一枚，代表你是他这辈子唯一。我啷个晓得这是不是买给我的？他们家钻戒一辈子只能买一枚，要绑你身份证实名购买，在官网上都能查得到。而且请你珍爱惜，终身不能修改。你以后就再也不能买给别人了，你不后悔吗？我不后悔，只有你没给别人，我把我这辈子的命都给了你，你看可以不嘛？哎呀，死鬼！这有个杀鸡店，走去看看。哎，老板，鸡屁股不要了吗？不要了，再拿一个。这是好东西。姐夫，双11不给我买点东西吗？给我上评论区给买个小奥汀。这是跟爆火的泡泡玛特联名礼盒，买还送正装唇釉、睫毛夹和修眉刀呢。谢谢姐夫。味道很特别，但是我喜欢。把脚给我。再来一只，还有吗？哎呦我的妈！